26日晚，李荣浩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一连三首摇滚的《嗯》《裙子》和《乐坛》落下。李荣浩抱着吉他，用最纯正的旋律、唱腔和鼓点引爆了全场。接着，李荣浩在台上感谢所有到场的艺人朋友，话锋一转，也不忘感谢新婚老婆杨丞琳。他说：“还有我要谢谢我的老婆，我平时几乎不怎么主动邀请朋友，朋友主动要来我家才会招呼。这次所有家人、朋友、上百号人物都是我老婆安排的，谢谢她。”而粉丝一听到他想老婆，更是全场尖叫。